下。接头了，小区那边这个上坡还可以啊，白的。啊，很白。那边呢？那边嘛，黄的。这感觉很饱满。嗯。这种走好了，不用走，外地不远，是吧？可以吧？可以。这会儿就这样的话，它就下来了。动一动呢就低了。现在如果突然一下按这个，它不是这个，它直接按下红这个灯了。就是它上面它到这里了，现在是要先停了，这个地方就在这个位置，到这里面这个是怎么样？小区那边果实啊，蛮好的，比他那边好。基本上不大了。
个。